稀饭是什么？今天示范的话是爱心的巧克力。穿上主厨制服做饼干，荣获金钟奖生活风格节目主持人奖的廖科毅暂时放下行脚节目主持人身份，化身主厨前往五星级饭店学做甜点，要在情人节讨老婆开心。贴到边边，然后因为挤出来的分量比较多，可能推一下。一下放糖霜，一下挤草莓内馅，制作巧克力爱心饼干，看得出动作不是太熟练，但主厨依旧给他90分高分。他笑说自己私下并不是一个浪漫的人。看夜景哦，我觉得你要看你的对象能不能接受去做这样的一个事情。有时候太冷了，对彼此来说都是一种煎熬。你反倒是跟我们摄影师去看夜景是一种享受，因为他会说哦，这个东西怎么拍比较好看。对他来说，浪漫就是陪另一半做他喜欢的事情。有时候就陪他看看韩剧啊，之前都会陪他可能去国外，喜欢去迪士尼就陪他去迪士尼，喜欢去环球影城就陪他去环球影城。在那个过程当中，你感受得出他很快乐。尤其担任行脚节目主持人，长时间不在家，廖科毅表示，虽然家人早就习惯，但只要回家，多少有点补偿心态，所有时间都会用来陪伴家人。假日都不会出去玩，我假日都是回家陪爸妈家里面这样子。所以这次也是过年，就是因为只放后面几天而已，只是跟爸妈们带家人出去家族旅游这样。廖科毅在亚洲旅游台的新节目《意犹未尽》已经到澳洲、瑞典等地录制影片，以自驾方式介绍自由行路线给观众。节目将在15日起晚间9点在亚洲旅游台首播。环宇新闻叶思敏、廖文璞综合报道。